学会这些小技巧，让家里更干净。1. 洗衣液瓶子洗干净，割成视频中的形状，我暂停一下，你们慢慢看。可以存放百洁布，当小铲子，肥皂盒。2. 保鲜膜用完滚筒不要丢，垃圾袋套到里边，以后就不用到处找了。3. 喝完的水桶割开，把口倒过来，下雨天把伞放里边控水，就不用丢在门外了。